必须给我今天。等等来，等等。吃饭，吃饭，吃饭。不来呀、啊？你干啥？大白日天的，你在那喝酒喝啥呢？把自己收拾啦！一天天的，看你没精打采的，你到底想干啥？你看一下，生意都没有，我不喝酒干嘛？难道还在那里睡啊？你看你一天没精打采的，不知道想干啥？这个日子要不要过啊？不烦啊！哎，阿波，强哥，来来来来，你们怎么过来啊？来来，坐坐坐坐坐坐。哎，超哥，薪资不错啊，大中午就喝上了。哎，阿波，你不知道我烦啊。有什么好烦的？老板当起，酒喝起，烦啥？阿波，你不知道啊，这个店铺我们转下来这么长时间了，都没有盈利，现在生意你看一下，空荡荡的，我的内裤都快枯掉了。哎，超哥，现在什么生意都不好做，对吧？烦就对了。现在你看。这个街上面哪有什么好生意的，但是兄弟今天过来了，就是来这里挣钱的，刚好接了一个新项目，是吧？能有五倍的回报。什么项目啊？有那么高的回报吗？哇，这么好的项目啊，大概要投多少钱啊？这个10万就够了，超哥。10万啊，保证带你赚钱。但我现在没有那么多钱啊。然后好，干了。那行，我这边还有个项目要谈，我先走了啊。我喝一杯啊。不喝了，不喝了，那边还有事情要谈。哦，感谢感谢，好，有空谈的多啊。好，行行行，好，慢走啊。风水的流转终于到我手上了，哎呀！你那么过去干啥？我来了，那老婆，快坐坐坐坐。他们找你干什么？来坐坐坐。对，我给你说一个事。对了，老婆，他们现在有一个很好的项目带着我做，我需要一点钱，你看。我哪有什么钱啊？这个店呢，刚刚盘下不来。你不知道啊，你看现在生意那么难做，要是他们生意好做的话，他们会来找你吗？所以你为什么就不相信别人说的话呢？对不对？你怎么就是相信别人说的话了呢？我多好的兄弟他会骗我，对吧？反正这个钱我就是不给你，家里面有几个孩子你不知道啊，不养吗？老婆啊，你看那天晚上老二多给了你10万块钱，再说这个项目稳赚不亏的，你先借我10万，过几天就还你，加倍还你哦。我告诉你，这个钱呢，你想都别想。我好好跟你商量，是不是？那个钱是你一个人的吗？你拿出去打水漂了怎么办？赚了呢？你老妈要不要养？这个钱必须给我，今天。我就不给你，随便你怎么样。哎呀，这些女人怎么那么烦呢？一天，哎呀。喂，兄弟，你在哪里啊？哦，我在公司了。怎么了？你开车送我去机场一下，我想回去了。你是不是跟姐夫吵架了？等一下再跟你说，好不好？那你先过来我公司吧。嗯，好。等一下再跟你说吧。人没有过迷茫。哎，姐，你这是干嘛？你不是才来几天吗？怎么又回去啊？兄弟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们刚刚盘下来那个店生意又不好，你姐夫呢一天在那里愁眉苦脸的，今天中午有那个朋友约他去做什么生意，你不是刚刚还给我那个钱吗？他就打那个钱的主意。姐夫怎么那么容易相信人呢？现在生意那么难做，他怎么不问一下我呢？投资需要谨慎啊。就是为了这个投资的事情，今天中午啊我都跟你姐夫吵架了，我想回去看看孩子，我都想他们了，你送我去机场呗。对，你确定要回去吗？我要回去，因为我们过来几天了，我想孩子了。你姐夫那个店，我随时过去看一下啊。
我最多一个星期我就回来了。这一切其实本无味。过分，那又是你现在我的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啊？我人老了，没得小的在身边，真的淘气啊！给他们打个电话。你好。喂，妈。老大。啷个说？你来的时候给我带点胃痛药的嘛，我老毛病又犯。给小超打电话。小超和小兰去做产检去了。你发烧可能回不来哟。你自己去买嘛，我在陪兄弟喝酒，烦死了。来来来，喝酒喝酒。好好。喝啊，干了。哎，好干。哎呦，怎么一通严重？哎呦。奶奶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怎么肚子痛死你？给我滚开，别碰我！哎呀。奶奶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是你现在生病了，哪个都不在家，我不照顾你，哪个照顾你嘛？那好嘛，妹，那拿点钱，你给医院给我买点胃痛药。奶奶不用了，我身上还有钱，我去帮你买药。奶奶，我给你买点药，赶紧吃。妈，你身体不舒服？哎呀，我老毛病又犯了，幸好佳琪放学回来的早，他给我买药了，我吃了。那我大哥呢？他不是在街上玩了吗？你不要打电话给他喽。哎呀，不要听你大哥喽，他是那人，你不是认不到。哎，点都不靠谱。妈，我一会儿不在你身边，你就讲我坏话，这丫头心机太重了，想方设法都要讨好你。大哥，你自己没孝心就算了，家境有孝心，你还要这样说他？他有孝心有人用，他跟妈有血缘关系吗？所以呢，你还不如一个外人对你妈好。你再胡说八道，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！你动了一根汗毛是啥子？你看我把你腿打得断不？大哥，我处处的忍让你，尊重你，结果得到了什么？你越来越猖狂的欺负我，这是我的家，你凭什么在这里对我指手画脚的啊？这个房子跟你半毛钱关系吗？在这里白吃白住的，你要不要脸啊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别生气别生气。小兰，你真的太过分了。过分？那也是你现在我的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啊？从今天起，你再敢欺负佳琪的话，你给我搬出去住。还有，把一些的房租费生活费统统转给我们。行了喽，别生气喽。啷子，我是小超的亲大哥，还需要我交房租费生活费？恐怕你想多了，真是的。你是小超的亲兄弟，又不是我亲爹，我没有义务养你吗？你长得五大三粗的，有手有脚，且在我们家好吃懒做的，要不看在兄弟的情谊上，我早就把你赶出去了，不要给你不要脸。你好了好了，你们不要吵了，都说和气生财，今天的确是佳琪帮助了我啊。老大，一天找点事情做行不？你现在家不够乱了。耶，老妈今天倒是醒不得快了哈，就是老大一天执迷不悟了，一天天的好吃懒做了。行了，老婆，走上去别动了，抬起了，走，佳姐上去了。